今仔日是中秋连假的最后一天，有袂少游客到南投的山区去美蛇。上山的台14架线，伫咧透早6点外，有一台白色的轿车要落山，可能是挡失灵去弄护栏线冰车。加在车顶4个人敢若小可切受伤。不过，这个事故是互南投甲清境大塞车。西回文岭的台14架线公路大塞车，一台接一台败家落长，看袂到尾，因为头前发生冰车的车祸。白色轿车规台变道，卡伫咧路中，车头毁损严重，车牌马脚弄到歪高起错，车链嘛崩裂，来回两车道拢受到影响。敢若骑铁马民众会当为会真正的芳两过。这是发生伫咧南投台14架线15.8公里往清境武岭的路。连假天气真好，真侪游客去咧山顶。这台白色轿车6点外落山时，敢若因为挡害去，直接去弄到护栏。佫有看到民众讲，车先弄到护栏飞起来，再佫弄到树瓦变车。加在无人出代志，毋过护栏树瓦拢有去弄到的粉车，车的马嘛落伫咧边坡的草坡。该车驾驶9测值为0，车内驾驶及乘客4人受伤，那伤者意识清楚。加在车顶4个人拢意识清楚，警察到现场处理了后，现场的民众嘛拢来斗相共，同齐甲车塞去边仔。中秋连假真侪游客来到山顶耍，半暝3、4点就去满武岭亭。警察到现场指挥交通，民众连假出去佚佗，嘛是拢要加注意行车安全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